如果连天上飞的飞机都靠不住，那所谓的中国奇迹是不是也随时可能坠毁？8月25日，美国总统川普刚刚在白宫放狠话，没有美国零件，中国的波音飞机一架都飞不起来。几小时不到，中国国航2架波音客机就先后出事，一个在俄罗斯紧急备降，一个从北京返航。你说巧合吗？可偏偏在这个敏感的节点上，连飞机都像在呼应川普的警告。这不是巧，这是命。连续2起国际航班故障，乘客在3万英尺高空绝望戴上氧气面罩。第一架是国航 CA856， 原本从伦敦飞北京，机型波音777-39L， 起飞不到几个小时，系统突发故障，被迫在俄罗斯夏瓦尔托夫斯克机场紧急备降。第二架更惊险，国航 CA965， 8月28日凌晨2点50分从北京飞往法兰克福，飞行途中广播突然传来紧急情况，舱内失压。那一刻，全机乘客的心脏都悬在半空，氧气面罩哗啦啦掉下来，大家戴上，安静的可怕。几分钟后，空姐又改口说是氧气面罩系统故障，可飞机还是返航了，北京时间11点30分才落地。乘客的感受可以想象，那一瞬间，他们是真的以为要死在天上。你敢再坐一次这样的飞机吗？中国的国产替代真的能保命吗？川普的威胁不是空话。截至2024年底，中国在役波音飞机数量约200架，占全部大型国际航线的1/3。波音飞机的日常运行需要成千上万种原厂零件，从发动机涡轮到机舱传感器，几乎全部依赖美国和欧洲供应链。没有零件，飞机就只能带病坚持。而所谓的国产替代，不过是北京一贯的老套路，用自己零部件顶上，用数据造假蒙混过关。可飞机不同于汽车，它飞在3万英尺高空，一旦出事就是几百条人命。中国嘴上喊科技自立自强，可真相是，只要美国真卡死波音零件，中国上百架国际航班立刻趴窝。更要命的是，中国的航空公司已经被亏损压得喘不过气。8月28日，国航公布最新财报，上半年净亏损18亿元人民币，南航也亏了15亿元，东方航空更惨，预告亏损12亿到16亿元。要知道，这可是所谓的复苏期。全球大多数航空公司已经重返盈利，只有中国3大行还在泥潭里扑腾。为什么中国的航空公司越飞越亏？原因其实很扎心。先是供需彻底失衡，疫情过去，航班疯狂加密，可惜乘客的需求却没有跟上，飞机飞得越多，空座率就越高。再来看票价，往年暑期本是黄金旺季，可今年的国内航班平均票价只有788元，比疫情前还低了10%。飞机飞起来却赚不到钱，国际高端客源更是雪崩。过去依赖的欧美商务旅客，现在不愿再来中国，高价机票卖不出去，头等舱和商务舱成了最冷清的座位。最后还有一个致命杀手——高铁。在中国，2小时、3小时的航程，高铁更便宜、更准点，还不用忍受延误。航空公司辛辛苦苦飞一趟，高铁却直接把客源抢光了。结局很讽刺，飞机飞得越多，亏得越惨。有人以为这只是几架飞机的小故障，错，它背后折射的是整个中国经济在科技脱钩下的巨大脆弱。没有芯片，华为只能堆参数；没有光刻机，中芯国际只能停留在14纳米；没有航空零件，国航只能让乘客在空中戴氧气面罩。一个大国若连最基本的民航安全都无法保证，拿什么谈强国梦？飞机是天空中的隐喻，它的每一次坠落
都在提醒世界，中国的所谓崛起，其实是用无数普通人的安危在冒险。别忘了，3年前的 MU5735空难，132人死亡，至今官方调查报告没公开。为什么？因为一旦真相曝光，中国的航空治理问题必然赤裸裸地摆在全世界面前。刘少勇，这位掌管东航10多年的董事长，今年还被纪检调查，理由是严重违纪违法。可对公众来说，更大的违法是把成百上千乘客的生命赌在一个腐败系统的手里。当一个国家连坠机报告都不敢公开，他还有什么底气敢说民航安全？再看更大的背景，今年以来，中国的民航旅客量虽然恢复到2019年的90%以上，但收入却始终上不去。航旅数据平台非常准显示，今年暑期国际航线运力已恢复到疫情前的93%，但收益率却仍然偏低，远低于欧美同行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人多了，但赚不到钱。亏损和事故像2道死亡螺旋，把整个行业拖向深渊。北京方面喜欢在嘴上喊口号，自主可控、自立自强、科技强国。可现实是，一旦美国动真格，中国立刻暴露出所有软肋。飞机故障只是第一声警钟。没有光刻机，中国的半导体产业像困在笼子里的鸟，最多扑腾到14纳米。再往上就是死路。没有一代软件，中国的芯片设计师只能画空中楼阁，最终还是要送去美国验证。没有波音零件，200架飞机就是200个悬在空中的定时炸弹。川普说没有美国零件，中国的波音飞机一架也飞不起来。这话听起来很毒舌，却残酷的真实。在航空领域，中国喊了20多年国产大飞机 C919， 可是到今天交付的只有区几十架。最致命的是，发动机依旧是美国和欧洲的产品。换句话说， C919 的心脏不在中国手里。就像一个人，你吹嘘身材健硕、肌肉发达，可你的心脏是别人给的电池，一旦拔掉，你立刻倒下。美国最懂这一点，所以才敢用零件来要挟，因为他们清楚中国的民航体系根本没有备胎。有人可能觉得亏损18亿、15亿不算大钱，但别忘了，中国民航的亏损不是1年，而是连续5年。2020年，疫情第1年，中国3大行合计亏损高达1080亿元。2021年继续亏损720亿元，2022年亏损再创新高，达到1182亿元。2023年稍有缩小，但依旧超过300亿元。到了2024至2025年，虽然疫情过去，但亏损依旧。这不是周期性问题，这是结构性死亡。为什么？因为高铁已经占领了中国短途市场。一个北京到上海，高铁4个半小时，票价只要500元，还能随时走动。飞机呢？来回一趟，安检、等候、延误，票价、体验差到爆。结果就是飞机成了既不赚钱又危险的累赘。在一个财务持续亏损、零件被卡脖子的行业里，最先被牺牲的是什么？是乘客的安全。飞机维修要花钱，零件进口更要外汇。在中国外汇储备告急的情况下，航空公司能省一笔是一笔。于是，航空公司延长零件使用年限，航空公司采购低价替代品，航空公司降低维修频率。这不是我危言耸听。中国民航局公开数据就显示，2024年中国航空器技术故障事件同比上升了17%，而背后最常见的原因正是零部件老化、供应不足。当局用冷冰冰的数字来掩盖，可每一次紧急备降，每一次返航，机舱里那数百颗颤抖的心，就是最真实的证据。
对比一下就知道了。在美国，波音737 MAX 2次坠机，造成346人死亡。结果如何？全球立刻停飞。美国国会开听证会，波音 CEO 被迫下台，公司赔偿数十亿美元。而在中国 ，MU5735 坠毁，132人命没了。结果呢？报告至今不公开，董事长调查，但与事故无关。家属被晋升，赔偿细节封锁。这就是差别。在美国，人命是问责的起点；在中国，人命是政治的终点。北京方面最爱搞宣传，高铁就是国家名片，北斗就是自主导航， C919 就是民族骄傲。可讽刺的是，高铁全靠土地财政补贴，北斗应用有限， C919 连发动机都是舶来品。现在连波音飞机都因为零件问题开始出故障。这不是单一行业的危机，这是飞不起来的中国梦。更戏剧化的是，这一切竟然和稀土挂钩。川普警告说，如果中国敢寄售稀土，美国就会禁止零件供应。一边是稀土，一边是波音零件。稀土可以用来制造新能源车电池、导弹制导系统、芯片材料，而零件则关乎中国民航的命脉。这是对等的威慑，中国要掐美国的未来，美国就掐中国的现在。试问，中国敢不敢真断稀土？答案很清楚，不敢。因为一旦飞机趴窝，全国出入境航班立刻瘫痪，谁还敢坐中国航班？这才是最现实的问题。当中国航班频频出事，谁还敢买票？最新数据显示，2025年上半年，中国国际航班上座率只有 74%， 远低于全球平均的 82%。商务旅客比例更是雪崩，欧美跨国公司大规模减少员工赴华差旅。日本、韩国、东南亚旅客转而选择经香港、新加坡转机。未来，中国的国际航班可能只剩下来回接送留学生和劳工的低端市场。一个国家的航班就是这个国家的门面。当飞机掉链子时，这个国家的体面也随之坠落。民航出事，受害的是普通人，可谁来负责？不会是航空公司，他们会说这是外部制裁；不会是监管部门，他们会说这是孤立事件；更不会是北京高层，他们只会说要有战略定力。于是，责任消散在空气里，剩下的只有一个个噩梦。坐在机舱里，你不知道氧气面罩掉下来是真故障还是误报；飞在3万英尺的天空，你不知道飞机能不能顺利落地。买一张机票，你买到的不是出行自由，而是一次生命赌局。这就是今天的中国。飞机可以被降，可中国的未来呢？能被降吗？当科技脱钩成为现实，当连一架飞机的安全都无法保障，当民航亏损到骨头里，这个国家还要拿什么去支撑它虚构的伟大复兴？